给大家录一个神曲，神曲的名字叫厉害了我的科，然后给我那个点赞评论转发，毕竟我这么丑哦，不对，我这么美，脸衣服里是最胖的、啊、来吧宝贝儿们。上脖咱这一炸，结果你就一直骂，我说让你等一下，你跟我说句你怕。爸爸我求求你，快点回到水里，地球就是卫星，能和他们五个比一比。回头看看水晶，求你快点清兵，让你回家你不听，输了你是你没感情。看到了零二九，你说希望还会有，算算八斗跟你走了，你说输出却看好。别浪我们能赢，然后你就一人行，终结跳过你的名字，你的战绩还是零。你唱鬼，我们这我们五个打野，四个作业没写，一般人都不了解，我的心在滴血。胖了整整一夜，每次都被团灭，我一定是做了孽的四人带了惩戒。站在水晶对面，你却还在收线，信号发了几百遍，你说你发的好讨厌。对我会不会玩，我双职游戏好难，打天打地打金龙，大哥你出个团。你是关羽玩的好，一只鞋都不能少，你说打团别太早，你的马儿要吃草。猴子说要偷塔，鲁班说他是个法，哈亚斯后期没有甲，那冠宇在等他的马。程咬金王塔，谁问我跟塔去比谁更硬？他说是男儿本性，然后输赢都是病。后羿百象放大，说对面一定害怕。赵云一时没说话，通通到了一枝化。拉轰 buff 超神，你们还能算个人？黄忠说大炮太沉了，让我们。